接下来关心政治消息，是风声讲国民党团按算伫咧立法院会改变议程，要硬甲这选罢法的修法草案催复过。所以讲，民进党是透早4点半就去议场门口排队，要防止拿赢的动作。不过，因为今日下晡阁要举行考试委员被提名人的公听会，所以讲就无够时间通好表决选罢法的草案，可能就会延到后礼拜5才个审。教育民生优先，反对二修选罢法。话讲教育民生优先，民进党立委烦恼知影可能会伫22立法院会提案变更议程，通过已经超过1个月冷冻期，罢免联署变严的选罢法修法草案，伊就是罢免联署爱护身份证影印本。洪新汉透早4点半就到议场门口排队，民进党员成员7点1个到就入去议场集合，严防拿赢汹涌通关。国民党、民众党，请不要执意跟人民对干。民进党团5.1战队，我们会持续的坚守我们的岗位，奋战到最后1分钟，反对二修选罢法。国民党团早起就先开党团大会，最后考虑22院会敢若半天，还阁处理包括学生辅导法、货物税法、表决成立经济部长郭志辉调查委员会等事项，所以决定无先处理选罢法的修法。请民党不用担心了哈，今天本党不会去做变更议程来处理选罢法，可以这个表决的案子，我们就会顺利的希望民党不要。来阻挡党团的立场已经讲了非常清楚，我们联署加严的部分，我们是绝对赞同，反对把门槛提高。联署员讲，罢免联署变严的版本会伫适当的时机进行2读甲3读听书，若是还阁伫委员会版本无变案的规划，外界制约拿赢有可能伫后礼拜2听书委员会甲罢免联署变严的版本摆入29的院会议程，估计到时阵可能会够引起调野表决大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